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地寶蘭，麥花地寶蘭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受保護植物。軟甲紅豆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其數一回乳狀複葉互生，小葉對。鏈珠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對生，葉輪生，中藥名。瓜子藤，性味功能：辛、微苦，性溫，少毒，驅風除濕，活血止痛。白粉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。白雞屎藤，性味功能：苦、寒，清熱利濕，解毒消腫。大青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。大青，性味功能：莖葉，苦、寒，清熱解毒，涼血止血。根、苦、涼，清熱、涼血，解毒。北美獨行菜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。大葉香芹菜，性味功能：甘、平，驅蟲消積。大葉山扁豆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一回乳狀複葉互生，小葉對。苦苣菜，苦控菜，外來植物，中藥名。田苦菜，性味功能：苦、寒，清熱解毒，涼血止血。斜葉榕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榕果無病，果基部縮成好似病。美娘子，散聚臭黃荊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。海南黐，白骨恙，香港原生植物，真紅樹，單葉對生。乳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其數一回乳狀複葉互生，中藥名。乳藤，性味功能：味苦、辛，性溫，有毒，散瘀止痛，殺蟲止癢。海馬齒，賓演，香港原生植物。線毛陰行草，香港原生植物。金盞銀盤，香港原生植物。